麻辣卤猪蹄，因为高峰期一天要卖好多个，要卖三十几只猪蹄子。今天你那个是不是你店上卖的配方？今天就是我店里面的所有的卤菜的卤料的配方，一个都不会少。你不卖钱呐？这个配方是要卖钱。不存在，不存在，资源大家共享。川渝两地哈有两种卤水，一个是五香卤水，另外一个就是麻辣卤水。麻辣卤水的特点啥子？麻辣鲜香，五香味浓。这个猪叉之间一定要把毛处理干净，一定要烧糊，把它的皮腥味、毛臭味烧掉处理一下，把皮子烧泡，煮好过后、卤好过后，皮子才软糯。假如说你不把烧泡的话，就硬撑撑的，口感就不好。多卤一下呢？多卤好也不，它达不到那个效果。一定要烧泡，烧成那种黑色。哦，那就是往你黑抓抓的。可以啊，放到热水里面清洗。卤肉不得烧嘛？卤肉不能烧。我看到有的还在卖卤水配方啊，几百千把块的。那种有卤水完全要靠平常养，你要保管得好。其中的他就觉得，哦，那个配方哦，好神秘哦，是不是？神不神秘？没得那么神秘。每一样事情你只要把用心去做了，你把配方掌握好了，它做出来每一次都是一样的效果。说实话，我那个配方开头也是花了钱去买的。你那个都在调整了没得嘛？各位，在工作经验当中调整了哈。反正我那个卤水已经二十几年了，一直在用，二十几年一直没有坏过，一直没转到过，那传家宝了。猪蹄清洗干净了，然后我们用刀把它对破，再去卤，把卤一些，把猪肩去掉。再生小块，哎，你那个店头那个就是十块，哎，整个一块十块钱，哎，可以哈。卤菜呀也是很讲究的，卤猪蹄它也要单独的一个卤水，不能和其他的食材混合。每一个食材它有它特性不一样，特别是牛肉，你如果放在那些一起卤，它的上味穿插在其他的原材料就很难的去掉。我看了我数了一下，你哈只有十一种香料，别个都是二三十种哦。香料不在于多，最主要是比例搭配好，比例这个很关键。但是这个麻辣卤卤水啊，都离不开那个两样东西，一个啥是沙仁。另外一个是那个白子，它那两样起在麻辣卤水里面的融合性很强。好，我们现场兑一锅卤水，卤制我们的麻辣卤猪蹄。那卤水很复杂？不复杂，把汤熬好，然后加那些香料，加点老抽就行了。店头都是一样，都是这样做的。哎，那就是属于配方菜哦。哎呦，看到哦，香草八个，腊肉的沙仁很重要，茴香，丁香不能多，香叶炒过。去腥味的，这是去腥去腻哈。山奈要少一点，有苦味。桂皮，这三种原材料就直接放在锅里面的了。你那卤料可以起好多个水？那个整个一哈可能有将近一斤吧，十五斤卤水没得问题的。十五斤。我们起卤水，只熬的一点红子骨汤，加在锅里面，然后把我们香料包加入到里面。再用老抽调颜色，颜色稍微调深一点。猪蹄子是白色的皮子，卤的时候颜色稍微要重一点，它才容易上色。好，可以了。这颜色是金红，金红色。不能再深了。好，真的卤了就黑了。猪蹄子不要油，猪蹄子里面的含油量都很重。猪蹄子卤好过后，面上都是一层油了。瘦肉之类的，它就要油。加入姜片、红小米了，增加它的辣味儿；加入花椒，增加它的香味儿、麻味儿。烧开之后，就把我们的猪蹄子放到里面，盐刚好够味儿就行了。鸡精、味精，加点适量的胡椒粉。烧开之后，用小火熬至50分钟左右，猪蹄子就趴了就好了，就可以了。大概50分钟了，卤水的颜色基本上要稍微深一点了。你看哈，我的麻辣卤猪蹄呢，基本上也卤得要趴了。要求都打闪闪了，对。哎呦，看起好安逸哦，你稀里啪的。看起有食欲。一抿就化，趴了。而且麻辣，鲜香，麻辣，胶质重。那就是十块，是不是？对。可以啊，鲜蹄花真的是好趴哟。鲜蹄花它都是带筋的，你看这都有筋的，吃起安逸。哎呦。所以一定要买鲜蹄花，你一吃哈，第一个口感是趴，然后就麻，青花椒的麻，然后有点辣，然后五香味，麻辣麻辣麻味一定要在前。它那种完全就是在原来传统的五香熬肉的基础上的，对，加花椒还香，加花椒还香，这也没得啷神的。我跟你说嘛，其实今天我们是亲眼看到，熊老师就是十一种香料，而且是卤水是越卤越香，越卤越香，卤到后头发黑。每卤一次都要加汤，加汤，然后加花椒加香料。
卤了五十分钟哈。嗯。但是我觉得今天吃了个卤水，我觉得真的是，那个刚才把客户给到了。好人。然后。没得问题。啊，分享一下。嗯。好。哎，正儿八经的。大家分享。